好，今天是我们的第6场录制，也是我们的第3轮的第2场。今天投票的结果都在这部星空灰的 vivo X9里。哇！那么首先呢，还是为大家揭晓歌手互投的，从第3名开始揭晓，好不好？好，名媛3名最居中。本场竞演的第3名，所以本场竞演的第3名，林忆莲，林忆莲。李玛希说今天的3D 老师的表演是最潮的。对，确实有一些前卫，在音乐突破上，3D 做到了100分。本场竞演的第1名是迪玛希。太棒了，恭喜，取得好成绩，我们也看到你的进步，请坐。好。